大块五花肉。就肥的好吃啊。猪尾巴。嗯，好香啊。看，猪尾巴可肥了。先吃大的，酱猪蹄儿，买这个吧。看，哎呀，太香了！猪蹄儿是个好东西，满满的胶原蛋白。
哎呦我去！爆辣金针菇，今天吃了，明天见。就看明天能不能见到。